我们老的猫山王斗士周宇辉，老的乡亲父老兄弟姐妹们，大家晚上好，大家晚上好，各位亲爱的兄弟姐妹，小弟来先带给大家一个好消息。昨天政府宣布，之前几天，西门执政的雪兰莪、槟城、森美兰全部宣布18号放公共假期，19号放假，所以这个拜五、拜六礼拜不用做工。国政的看守首相伊斯麦索比呢也因为基于政治压力，所以他昨天宣布18、19两天特假，加上礼拜天3天不用做工，全国30条大道这个拜五拜六完全免费不收钱。所以今天我特地来到老屋，要呼吁所有在场的乡亲父老、姨妈姑姐、叔伯兄弟，一定要叫你吉隆坡、新加坡、外国工作的孩子们，全部大家回家吃团圆饭，一起出来投票，国家重返正道。今天你也会奇怪，小弟为什么不在安顺千里迢迢爬山涉水，难道来这边老挝吃猫山王吗？肯定不是，关键是在于那里，因为根据最新的民意调查，现在是万事俱备，只欠老挝。我们要执政，就一定要拿下老挝，赢下文东这2个最关键的这一个议席。各位，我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刚才7点，我打电话问马航的高层，跟我说，马航这一次推展 Fly to Vote 回家投票运动，到了刚才下午6点半，机票已经卖出70万张，创下史上最高纪录。马航的首席执行员还宣布，全部回东马的飞机从小飞机换成 A330 大量的飞机。马航还特地推出，为了鼓励人家投票、回家投票，飞机票折扣24%，飞回吉隆坡回古晋只需要104块，几倍扣就可以买到回沙劳越的飞机票。马航还告诉我，为了鼓励更多人，现在卖了700千的机票，他今天也宣布再加多1倍。马航这一次推出140万张飞机票，这个如果全部回去，我们相信马来西亚还有3天就要变天。不止飞机票卖到完，现在我刚才也问了 KL Central 这个 ETS 的火车票，北上槟城、北上怡保的票全部隆重别了，全部卖完了，再加上南北大道所有30条大道全部免费，所以请大家星期五、星期六礼拜，我刚才打电话给安华，要求安华明天晚上宣布，如果星期六变天成功，安华任相，星期五、星期六、星期天、星期一也放假，4天全国假期，庆祝光复不成。所以各位，拉布非常关键。目前 Merdeka Center 的民调已经显示，我们的这一个选情已经走势第一次领先国政，西门35%，国政23%，国盟21%。如果这个民调正确，我们呢关键就在于西马可以赢91席，但是我们需要西马赢93，多的2席哪里来？就是我今天晚上站在这边，拉乌一定要赢，我们才能光复不成。
所以各位，周宇辉是马大的辩手，小弟的学弟，我认识他几十年，这是一个非常难得的这个青年人才，为了人民抛头颅洒着血，机关枪也不怕，是真正名副其实的农民斗士，猫山王斗士。他的对手是谁？他的对手也是猫山王，他的对手就是马华魏公家祥口中的正堂猫山王张胜文。猫山王农民有难的时候，他不问也不问，所以他的名字取错了，不应该叫做张胜文，应该叫做梅胜文。这一个人就好像马新社新闻主播叶诗妮小姐所讲的，政坛有3种人，一种是大咖，一种是小咖，另外一种是烂咖。这个烂咖就是张胜文。茅山王农民在的時候，他在做什麼？風花雪月，佢睬你都戇。所以講啊，係咪火箭筒就挖雷機，馬話就挖雞雷？你們有事的時候，你什麼時候看到張勝文出來？其實我今天告訴你，我這一次大選，我昨天半夜才從沙勞越飛回來。等下還要趕去文東，明天還要上山去金馬崙，全國跑透透。我已經告訴大家，張勝文絕對不可以給他贏。為什麼？我有去了福隆，福隆上一屆張勝文在福隆打，一輸就跑，5年不聞不問，對福隆的人一點都不關心，就跑來那裡做政治逃兵。所以他當選民是露露，哈哈，你就要告訴他，老的鄉親父老，我哋唔係露露，唔係好敢噏嘅，芙蓉不要的，老也不要，對不對？所以各位，我們看到了另外一個馬華隔壁選區的廖宗來。茅山王扛了，廖宗來不來？茅山王榴蓮扛完了，宗來回來了。啊，這邊有水災，宗來也不來。水災完了，宗來回來了。輸了就把服務中心關掉5年，銀子都不見人。大選一來，哇，現在退休的，唉，我們派周宇輝，今年35歲。啊，順便打買廣告，他是鑽石王老五，啊，我是license sudah mati，啊，他的 license 還是可以拔蓋的。誰的女兒還沒有結婚的，這個不錯啦，會使啦。他的姐姐還是歌星啊，啊，我派啊，會使，啊，這個人品也不錯，啊，有安全感，啊，我最少可以保證他打死不會跳槽，啊，這個是肯定了的。所以我才把火箭炮交在他手上啊！要把這種人射進國會裡面，給他夠力，不能選一個進國會不聞不問的人。我看到張勝文的面子書，他說你選周宇輝，竟嘛把貓山王課題帶入國會，這什麼？不要，我們要提供解決方案。你知道張勝文的解決方案是什麼嗎？他的解決方案就是叫國政政府把你們呢15000棵的貓山王樹9天裡面跟你砍光光，這就是他的解決方案。丟你阿星真係啊！哎呦，冇事 ，sorry， 講錯話啊！所以各位，這個是真的，擺在眼前的事實。那麼我們這一次國政大家都看到了，對不對？為什麼我們在籌上？關鍵啊！這一次周宇輝，我幫他算了，他最多贏500票罷了，他可能會輸50票，所以千萬你在吉隆坡工作的孩子一定要回來，少回來一個，宇輝就是完蛋了。他是我們50-50，根據我們最新的選情分析，他必須要拿到98%的華人票，他才能夠險勝500票。所以各位，請大家一定要幫忙。大家出來聽西蒙，光復不成一定能。投西門，投西門。對了，投西門一定能。所以各位，當然
我也不是随便教大家。第一，他是可以用的人才，而且已经经过考验，为了大家上法庭，上刀山下油锅，绝对不离不弃。所以我相信他会成为老历史上最出色的国会议员，成为下一个真正的这一个人民的喉舌，敢怒敢言，这个是肯定。我们现在选的不是好像选张胜文这样进去国会里面巫统讲什么他就呀罗多下岗，这种时代已经过去了。我们要的是不平则鸣，不畏强权，敢为人民敢怒敢言，为民发声的国会议员。因为你不是选洗水沟的市议员，也不是选发展彭亨州的州议员，现在选的是国会议员，这个是要分清楚的。那么你说现在怎样选啊？选国珍，我直接跟你讲，选国珍送扎黑，国珍一赢谁做首相？肯定是扎黑做首相，不要扎黑做首相，票就要投给周宇辉，好不好？为什么不能投国珍？国珍的贪污腐败已经是到了一个人神共愤的地步，连我最尊敬的霹雳州苏丹都已经跑出来说，千万不能投贪污腐败的政权。雪兰和苏丹也跑出来说，千万不能投贪污的政客。今天的国珍成班都係攪水佬，成班都係濕腳嘅，對不對？你看全世界都有海陆空三軍，马来西亚也有海陆空三军。第一，你看我们的陆军，我们的陆军今年8月31号，我们办这个国家国庆日 Hari Merdeka， 全国军队浩浩荡荡展开军事演出啊！这个saya faham don't worry啊，这个是他说必须要怎么样？哇，要出来彩排，彩排的时候哇，我们的坦克车就浩浩荡荡走上达达拉麦德嘎哇，唱起那个Inilah barisan kita yang ikhlas berjuang， 安静失火了。我们的坦克车上街马上失火，为什么军队的车也会失火？贪污咯，吃钱咯，对不对？没有 maintenance 吗？对不对？隆重加个料，这是第一点。你看我们的空军，我们的这个国防部长纳吉的表弟，名字叫做西沙穆丁。西沙穆丁跟美国买了6辆直升机，3亿的钱给了，直升机连影子都看不到。有的只看到什么？有的看到是我们武装部队的努力鹦鹉直升机。总之每次看到鹦鹉上报纸就是哔啪哔死了啊！不是1辆，不是2辆，不是3辆，已经6辆全部死掉。为什么？贪污，对不对？我们的空军是这样，还记得吗？苏埃伯西吉隆坡空军基地，哇，战斗机engine 都不见掉，还记得吗？3000多 kg 的 engine 都会不见掉啊！我们的这个陆军是这样，空军是这样，我们的海军更了不起。纳吉的时代跟蒙古女郎阿丹都亚，跟法国买了59亿的潜水艇，哇，核子弹的潜水艇，全世界的潜水艇都是潜水的，嘘，没有声音的，突然间砰砰砰砰就来了。我们的潜水艇是佛水艇，不会潜的，只会佛不会潜，高辣了几百啊，还不用紧哦。他看到这样子哦，因为大家还是支持他做政府嘛，就越吃越过分啊！现在呢，又跟我们的这一个买了6辆战斗舰，哇，这个军舰，新加坡2014年买了8艘，2020年已经交货。这8艘的这个军舰已经在新加坡的海岸线绕来绕去，印尼不敢来，越南不敢来，因为有8艘军舰。马来西亚看到新加坡有，哎呀，爱假输啊，人家有，我们也要有，所以也买了6艘战舰。这6艘战舰用了多少钱？91亿，91亿，几够力还了60亿。我们等住战舰落水里，开幕进行。哪里知道新加坡买的是战舰，马来西亚买的是看不见。
他们政府吃钱吃得好像 David Copperfield 这样，这么大量的船钱给了，一艘船都没有。海陆空三军大贪污，这个已经是全世界都看到，吃到我们够力，吃人骨头没有吐出来。我请问大家，当国家贪污腐败如此严重的时候，张胜文在哪里？当国家政府吃人民钱的时候，马华在哪里？各位，当纳吉做一件 1MDB 就吃了我们500亿，只是今年还利息就还了15亿7千万。15亿7千万，你知道是多少吗？整个彭亨州一年的收入，所有州政府啊，一年的收入才10亿。今年 1MDB 还利息就是15个彭亨州。是15年呢，彭亨州15年的收入，你说够不够力？一间公司还利息罢了，吃掉我们15个彭亨州，我们还有500亿的债务要帮他还。国政吃钱，人民还钱。请问张胜文在哪里？所以叶师你讲的对哦，政坛有大咖，有小咖，也有很多像马华这种的烂咖，对不对？所以饶的选民是很精明的，这一次这是非常关键的。这种贪污腐败已经到了一个人神共愤的地步，所以国政绝对不能投。你不要贪污腐败，投西门；不要种族政治，投西门；不要极端神权政治，投西门；要改革开放，投西门，因为投西门一定能。所以各位，第二个国门。这个就更够力了，连张学友、刘德华都怕了，周杰伦也怕了。伊斯兰党已经宣布了，请大家看明天的报纸，伊斯兰党已经宣布了，而他们执政禁止公开演唱会，禁止 Magnum， 禁止多多，禁止大马彩，然后禁止把戏院关门，好像鸡兰丹一样，男女排队，老公跟老婆去排队也要分开。各位，你要这样的马来西亚吗？你要这样的牢吗？你要这样的国家吗？你不要，你不要，你就要站出来，用你手中那一票，大声告诉国政和国门，我们爱马来西亚，我这一票为我的孩子而投西门，一定。所以这是很关键的，各位，不只是这样，现在他还宣布，今天你看伊斯兰党的总秘书达基尤令说什么？他们已经准备跟国政，如果星期6选完不够戏，他们国政跟国盟又要合作做政府。所以证明什么？投给国政就是投给回教党，投给回教党就是投给国政。他们已经打算选后结盟。各位，我们就千万不要走回老路，就好像周宇辉的广告讲的，改革不走回头路，回家投票挺劳务。改革不能走回头路的。邓小平改革开放，1978年他丢下第一粒炸弹，才成功经过30多年，把整个中国从东亚病夫变成世界超级强国，让1亿的人脱贫，那就是因为当时国家改革开放。今天马来西亚，我们也需要一个改革的首相，懂得管理经济的首相。3个首相人选，投国政送投国门送哈迪阿旺，投西门投周宇辉送安华。唯有安华是真正走多元种族政治路线的。Tadi saya kata mengapa kita mesti sokong Pakatan Harapan. Kita ada 3 misi penting aneh, ama Dambi Tanggaji. Harapan water pre. Kena faham ini, pasal kita ada 3 misi. Undi harapan kita, pertama, hapuskan najis rasuah. Yang kedua, undi harapan kita pulihkan ekonomi negara. Yang ketiga, undi harapan kita tolak politik asobia perkauman. Anak Melayu, anak kita, anak Cina, anak kita, anak India, anak kita, kerana kita semua adalah anak Malaysia.
Inilah politik baru yang akan diangkat di Julang oleh Harapan. Hanya Dato' Sri Anwar seorang bersama dengan rakan-rakan Harapan, kami mewakili semua kaum. Kami mempertahankan semua kaum. Kerana kami faham Melayu, Cina, India, kami adalah sanak saudara. Kami adalah satu keluarga. Kami tahu Melayu, Cina, India perlu bersatu. Kerana bersatu kita kukuh. Berpecah kita runtuh. Inilah masanya kita membina bangsa Malaysia. Semangat patriotisme bermula dari Raut. Pastikan Harapan menuju dari Raut sampai ke Putrajaya. Saudara-saudari, Hanif, belia geletai magale. Kita kena pastikan ini adalah peluang keemasan kita bersama. Jangan kita lepaskan peluang ini tinggal 3 hari saja. Ada anak-anak sanak saudara yang bekerja di Kuala Lumpur, di Singapura, di London, di New York, di Taiwan. Sekarang must fly toward, ada campaign, ada promotion. Satu tiket RM104. Baliklah, jumpa dengan ibu bapa. Kemudian bawalah ibu bapa, datuk nenek. Kita semua pergi ke pusat undi. Undi harapan. Pastikan negara kita mempunyai harapan baru. Berjiwa anak Malaysia. Di New Malaysia. Begin from Raut to Putrajaya. 所以各位兄弟姐妹，选举不是选女婿哦，也不是选媳妇，我们现在要选首相，看谁做首相。今天我告诉大家好消息，除了刚才我说马航机票卖了70万张，18、19号全国大放假，大到全免费。我告诉大家，因为现在整个民调显示西蒙领先，外资开始看到安华可能会做首相，所以呢，这2天你如果注意到今天早上外资开始买马币了。开始支持马币，因为他们知道安华是国际货币基金局的主席，安华也曾经担任联合国 UNESCO 的主席。安华在美国、在中国、在中东、在土耳其都有非常强大的人脉。做生意的人都知道，人脉就是等于钱脉，没有人脉就没有钱脉。傻逼有錢脈嗎？傻逼有人脈嗎？你冇可能選一個連英文都唔識得講嘅人做首相啩，阿伯。你做更加好過佢喎，係咪？佢連客國都唔識得講英文喎，講馬拉文喎，馬拉文係好，但係睇點樣用嘛，啱冇？你去一個地方講馬拉文，人哋都唔知你講乜鬼，即係好似周星馳講嘅雞同鴨講。你有可能選一個唔識得講英文嘅人做首相冇？嗰個阿乜扎屎啊，咁一流咯，酒水濕腳都咁樣，你都選佢？咁樣嗰陣時係咪？11月19號國陣做政府，一人一張飛，飛去邊度？飛去荷蘭咯，送你去荷蘭咯。嗰陣時仲係 one way ticket 有得去冇得翻嘅喎。你愛冇？愛冇？嗰陣時冇愛啊？唔愛就要確保乜嘢？11月19號，大家出來投票，國家重返正道。安華做首相。他已经讲明了，华人、马来人、印度人，我们都是一家人，我们不要小人政治，我们是时候告别种族政治，告别神权政治，告别贪污腐败，这3座大山，我们这一个星期六一起跨过这3座大山，许年轻人一个希望，许马来西亚一个明天，让周宇辉高票当选，把Raut的希望从马来西亚就从Raut的改变开始，好不好？所以各位，安华做首相，我相信外资会回来，因为他曾经是亚洲最佳财政部长。安华做首相的时候，马币换美金，2塊半換1美金，你還記得嗎？安哥唔記得啦，太耐咯，好日子太耐咯。我要好日子冇，我要過翻好日子冇，係咪？你哋識得點樣做？冇淨係笑啫，笑冇用嘅，安哥打電話叫你嘅仔翻嚟，叫你孫翻嚟，一人一票投火箭，投希望聯盟，好唔好？安哥安迪，你不要講找不到火箭啊！
小弟呢是跟住新时代的，我建议做这个标志，因为这个是新的火箭，这个是有 turbo engine 的火箭啊。现在不装 turbo 啊，汽车没有 turbo 唔夠力啊，唔夠力好食油啊。所以火箭都一樣啊，呢個係 turbo engine。所以安迪安哥這邊網上然後再看的哦，這邊有8000到1萬人了啊，差不多1萬個人在看，請你們一定要幫我們做一件事情。各位現場的觀眾，只剩3天時間，請你們每天晚上看倪可敏直播，看的時候記得不要只是自己看自己笑啊，不要只是short 神力，一定要確保你們又 like and share 啊，發揮你的一指神功。每個人看到就咚咚咚咚哈，傳 WhatsApp， 傳 WeChat， 傳 TikTok， 看到什麼就傳就對了，一傳十，十傳百，百傳千，千傳萬。所以各位，我們一定要發揮人海戰術。一隻螞蟻可能沒有什麼，一群螞蟻不要搞笑，一座山的螞蟻咬都咬死你，一樣的道理。一隻蜜蜂可能沒有什麼，一群蜜蜂就相當厲害，100萬隻蜜蜂連起來，那就是政府最害怕的力量。所以各位，團結的時候來了，站起來的時候來了，是時候我們人民崛起。5年一次，你要告訴政府 ，This is my show time。你要告訴國政政府，65年給你欺負，現在是領白做老闆的時候到了。這一個星期六，我們將決定國家的未來50年。因為安華一執政，我們相信巫統會崩盤，回教黨也會崩盤，到時候全國走的就是多元種族新的政治格局。唯有多元種族路線，我們才能夠保護守護馬來西亞獨立以來的最重要的最珍貴的遺產。馬來西亞最好的一邊在哪裡？不是 KLCC， 不是送太空人上去吃羅迪加奈。馬來西亞最寶貴的地方就是多元種族、多元宗教、多元文化，大家相處和平相處，和氣從容，大家同舟共濟，大家守望相助，這就是我們心目中美好的馬來西亞，對不對？為什麼要讓一黨用神權政治破壞我們？為什麼要讓巫統國政用種族政治分裂我們？我們應該團結，應該告訴全世界 We are Malaysian, we are proud to be Malaysian. Kita bangga sebagai anak Malaysia, kita bangga sebagai bangsa Malaysia. 各位，時代在呼喚我們，國家在來召喚我們，讓我們不忘初心，讓我們堅持使命。我相信一張票代表一份希望，一張票代表一份力量。這邊輸贏500票，只要10個家庭，大家呼朋召友全部回來，周宇輝就可以險勝，拿下老，我們才有可能拿下滬城，尤其是彭亨州。現在我告訴大家，沙勞越東風已經吹起了。我昨天也不相信，我昨天6點星期一做工天在沙利給演講。你可以想象嗎？星期六做工，有接近2000人，5點已經在那邊等了。沙利給一個非常遙遠的地方，對你們來說，有超過接近2000人。我講完以後趕去西部，西部當天晚上超過3000人全部出來。沙勞越都已經改變了。我們過去一直說萬事俱備，只欠東風。現在東風吹起來了。請問老的鄉親父老，你還在等什麼？那就千萬不要國陣營11月19號千祈啊，國陣11月19號一贏，11月20號家陣嗰個雞籠嗰隻雞就放出嚟嘅啦。啊，現在那就天天在晚上在這個家陣的酒店對住那個阿媽加西在唱一首歌。你知道我在等你嗎？我們就希望11月20號過後，我們也把加西送到嘎江，他住在納吉的隔壁，他就可以跟納吉說：阿吉哥，明天你是否
依然爱我。既然他们两个如此相爱，我们又何必忍心拆散他们呢？让他们天长地久，有时尽，此爱绵绵。只在乎曾经拥有。总之，你回家投一票，贪官逃不掉。要反贪，投西门；要廉洁，投西门；要重整国家经济，投西门；要看到马币强捆，投西门；要告别种族政治，投西门；不要神权政治，投西门；要改革开放，投西门。因为我们相信投西门一定对了，就是这样。所以各位，今天1000多人，明天一个人去传10个，然后每一天晚上帮我们 like， 帮我们 share， 确保我们每一个视频传达到全马每一个乡亲父老的手中。我告诉大家，我要特别感谢老欧的兄弟姐妹，你们的帮忙。小弟的几个频道，过去28天已经有2000万的人收看，2000万是一个奇迹，也证明马来西亚整个选情以及这一次是2个海啸，马来社会将吹起民生海啸。因为现在在整个马来西亚的这一个情况里面，我们把谁开音乐啊？你要请刘德华来唱歌吗？你手痒是吗？还是你自己要上来唱？所以我们现在呢，邀请我刚才讲到哪里？你看有刘德华听到我就因为安华是刘德华的表哥。我跟你说，这一次马来社会会掀起民生海啸，因为我整天跑港蹦，我知道很多人还跟我讲 ，YB ini kerajaan gagal mana boleh pakai。saya sekarang membeli telur pun tak ada。真的买蛋都没有啊！你知道吗？我们做政府的时候，一粒蛋29分。刚才我早开特地跑去哪里买 Speed Mark 看，大力的一粒鸡蛋7角钱啊，都还细呀！你还不要换政府。下午一个做家私厂的大豆打给我，他手下1000多个员工，从前是马华的，他只是跟我讲一句话：YB，这一次我们一定支持你们，因为我知道6个字：不改变就等死。我告诉你，大老板都有这样的情况。下午一个单势力也打给我，跟我讲，这一次我们全家从前支持马华，这一次全部都是哈拉饭，因为他们全部都看到了，再不改变就是死路一条。人生不走死路，周星馳講，周星馳說什麼？周星馳講人生冇目標，就好似鹹魚一塊。我嗰晚同你講。人生冇希望，你就係棺材板一片。不要去富贵山庄报名，也不要去孝恩园报名，我们就要在这一届大选找到一条出路，杀出一条血路，找条一条生路。那投西门就是唯一的出路。我们西门。还有这一个国政3选1，选择非常清楚，所以我相信这一次马来人吹起民生大海啸，华人就吹起民主大海啸，2股海啸结合起来，我们就让国政国门永远的收藏在国家的博物馆里面，让人家去凭吊。各位，事在人为，天下无难事，只怕有心人。2018年也是很多人说我们不可能，但是我们做到了。2018 orang ramai kata kita tak boleh, tapi kita buktikan kita boleh. In 2018, rule us out, say that you will never beat Barisan Nasional. Let me tell everyone, we have done it before, and we can do it again. 所以请各位做好准备，还有3天。全力冲刺，每票必争，陪着周宇辉，用最谦卑的心态，用最认真的态度，用最100分100的努力，
让我们许年轻人一个希望，许国家一个希望，让我们在1119，大家一起救，让希望起航，马来西亚再创辉煌！谢谢各位，祝大家身体健康。